我第一次听到这首曲子的时候，母亲教给我的歌也是德弗扎克写的，我还以为那是摇篮曲呢。一点下去看，不得了啊！那个女高音唱着，我全身起鸡毛疙瘩。因为歌词里面写什么？歌词就是因为像我这样50几岁的年纪的妈妈，她说小时候我的妈妈教我唱歌的时候，我看到她的眼眶充满了泪。现在我在教我的女儿唱歌的时候，不仅有泪水已经溢出来，泪流满面。我告诉各位，这就是描写吉普赛人世世代代的流浪的悲歌。我们跟五重奏把这首曲子编起来，唱了两遍，第一遍就比较低音域的，第二遍比较高音域的。听完之后，你一定跟我一样鸡毛都掉满地呀、啊！